当然可以，有什么说不清的？我现在就可以说给你听。当初我拿到帅旗之后，还没来得及去兑换奖励，便加入了问天部，与问天部的师兄一同外出执行任务。但在执行任务的途中，我发现了一只凶兽。这只凶兽非常的凶猛，实力堪比八品武王，并且拥有血脉之力。它偷偷尾随我们，随时后对我们发动进攻。为了几位师兄的安全，我便单独离队，想要将这凶兽引开。可那凶兽太强了，我的确不是他的对手。在将他引得远离几位师兄后，我也只能选择逃生。而不幸的是，那凶兽对我的乾坤袋非常感兴趣，死死地追着我不放。最终为了保命，我不得不将乾坤袋丢掉，而帅旗就在乾坤袋内。这件事情当初我没有告诉问天部的师兄们，因为我怕他们担心于我。不过事到如今，我必须实话实说了。问天部的师兄们，希望你们为我作证，因为我绝对没有撒谎。元清一字一句，信誓旦旦地说道：“对，当初与元清师弟执行任务的时候，元清师弟的确离开了一段，但我们却没有想到元清师弟遭遇了这样的凶险。元清师弟，你怎么不对我们说呢？元清师弟真是用心良苦，竟然为了我们的安危，独自去面对那样的凶兽，还因此遗失了珍贵的帅旗。身为师兄，竟要师弟保护我们，真是惭愧啊！”这一刻，几位问天部的成员站了出来，不仅替元清作证，还满脸的感激。师兄，你们不必自责，这些都是元清自愿的，只是丢了帅旗，我愧对青木山的栽培，元清愿意受罚。元清大义凛然地说道：“原来是这样，这么说来，那帅旗如今应该落在了那凶兽的手中，绝对是找不回来了。可是假如帅旗真的被凶兽拿走了，那么诸位看看，这又是什么？”楚风淡淡一笑，随后掌心一翻，顿时光芒闪烁。当那光芒消逝之间，一杆大旗便出现在了手中。而当众人看到楚风手中那杆迎风飘舞、气势不凡的大旗之后，皆是面容大变，因为那杆大旗不正是帅旗吗？帅旗，那是帅旗，他怎么会在楚风的手中？难道说真正夺得帅旗的人不是元清，而是楚风？元清冒领的功劳全部都是楚风的吗？对，很可能是这样。毕竟楚风如此强大，简直妖孽的有些超乎想象，他绝对具备夺得帅旗的实力才对。若真是这样，那这元清也实在太无耻了吧！冒领了楚风的功劳还不算，还一直对楚风使坏，想要除掉楚风，这人实在太卑鄙了。看着楚风手中的帅旗，人们恍然大悟，似乎都想明白了事情的结果，一个个的都开始痛骂元清，鄙视他这种无耻的行为。这怎么可能？怎么会这样？而相比于那些旁观之人，身心关的众人一个个的可就傻眼了，无论是长老还是弟子，皆是面如死灰，如同受到了巨大的打击一般。他们那样坚信元清，把元清当成他们身心关的招牌，可这又是怎么一回事？难道元清真的要当众被揭穿罪行，不但要被剥夺妖孽的荣耀，还要被冠以小人的罪名？想到这些，那些先前以自己人格替元清担保的身心关的长老们真的是心都碎了。楚风，原来是你，原来都是你的奸计！我说那凶兽怎么对我的乾坤袋那么感兴趣？原来他感兴趣的不是乾坤袋，而是我的帅旗。那凶兽是你派来的对不对？楚风，我知道你痛恨我，嫉妒我，你为了对付我，可真是用心良苦啊！元清并未承认事实，事到如今，他怎么可能承认事实？他只能伪装到底，所以他想要变黑为白，再度反摇起楚风。元清，你口口声声说我痛恨你，想要对付你，那么你倒是拿出点实际行动来啊！既然这帅旗是你夺得的，那么你就应该具备夺得帅旗的能力。来啊，从我手中将帅旗夺走！只要你夺得走，那么说谎的就是我楚风，但是你夺不走，说谎的就是你。楚风手握帅旗，突然从天而降，直接落在了元清的近前，并且开始步步如雷，一步一步的向元清走去。对于这一幕，没有任何长老，更没有任何弟子阻止，似乎在场的所有人都想要看看他们到底谁强谁弱，到底谁是卑鄙小人。面对那缓缓而来的楚风，元清莫说抗衡，他根本就无法抵挡。楚风一步一步的靠近，他就一步一步的退去，被楚风的威压压迫的狼狈不堪。突然，他脚下一软，竟当众倒卧在地，如同死狗一般，被楚风的威压镇压的无力站起，竟然被吓得摔倒了。这元清竟然这么弱，他简直无法与楚风抗衡啊！是啊，这二者的差距也太大了一些。这元清莫说与楚风比，简直连我都不如啊！他就是个废物啊！骂了隔壁的，原来我一直敬畏如神的天才是这么一个废物啊！我真他娘是瞎了狗眼了！见到这一幕，所有人都是张大了嘴巴。他们想过元清可能不如楚风，但没有想到与楚风的差距如此之大。这哪里是什么绝世天才，哪里是什么妖孽，根本就是平庸之人，甚至堪称废物一个。楚风，我承认我的实力不如你，但是你休想这样就颠倒是非。夺得帅旗靠的不是强大的战力，而是强大的感应力，靠的是精神力，而不是战力。元清死不悔改，哪怕如死狗一般倒卧在楚风的面前，但还是一口咬定是楚风在撒谎，夺得帅旗的人是他。好，精神力，既然你这么说了，那我们就不妨比拼一下精神力。见状，突然微微一笑，收起自己那强大的威压，随后意念一转，层层无形的力量便化作凶猛的狂暴飓风，一波接着一波向那元清席卷去。这样磅礴的精神力，这楚风竟然这么强大。虽然精神力是无形的，但此刻却被楚风化成了有形之物。莫说界灵师，就算不具备精神力的人，也能够清楚的看到楚风的精神力有多么强大厉害。想不到这楚风的精神力竟然恐怖到了这种程度，如此年纪如此修为，难怪他能够在苍冥药园摘得那么多苍冥药草。现在来看，他只摘到了那么多苍冥药草，
完全就是没尽全力。他如是尽了全力，绝对能够采摘到更多。这楚风在戒灵之树上的造诣，简直是见所未见，实在太恐怖了一些。事实上，莫说是那些寻常的弟子和长老，就连天际之上无人注意到的2位当家长老，也是猛然站起身来，2双苍老的眼中闪闪发光，布满了惊骇之色，都被楚风那强大的精神力所惊到了。来啊，绝世天才，一代妖孽，散发出你的精神力，来与我比拼一下，让我见识见识你的精神力到底有多强。楚风嘴角挂着讽刺的笑意，再度向袁清走去，此刻已是来到了袁清的近前，就站在他的身边。该死！此时此刻，袁清被楚风的精神力吹得衣衫不整，发丝蓬乱，哪怕楚风收回了威压，可单单凭借精神力，也是让他狼狈到了极点。他怎么也没有想到，楚风的精神力会强大到这种地步。若是将他的精神力散发出来，那绝对是自取其辱。他知道他完了，似乎从一开始就已经落入了楚风的圈套，被人玩弄于股掌之中。但他直到今天才有所发觉，只不过发觉之时，却早已为时已晚。然而，只要想到自己获得的声誉，他人对他那敬畏的目光，从今日起将要离他而去之后，他内心的憎恨便浓郁到了极点。楚风，我要杀了你！突然，袁清怒吼一声，如同反扑的饿狼，不但将自己全身的武力一同发动，更是掌心翻动，将一把王兵掌剑握于手中，对着楚风的丹田便刺了过去。他竟想废掉楚风的修为。然而，面对那突然发动奇袭的袁清，楚风只是冷哼一声，随后身形向旁微微一闪，便轻易地躲过了袁清的一刺。紧随其后，一巴掌猛然落下，只听啪的一声，便狠狠地扇在了袁清的脸上。一巴掌击中，袁清顿时惨叫一声，不但手中的王兵直接丢掉，更是在半空转了几十圈才摔落在地。他落地之时，半个脸颊都扭曲了，不仅满口鲜血，更是大牙尽碎，被楚风打得一颗牙都不剩。此时此刻，就如同死狗一般，极为不甘，却只能趴在那里，那叫一个惨。而看着这样的袁清，楚风只说了一句话：和我斗，不自量力。戏剧性的一幕惊呆了全场，被誉为妖孽级天才的袁清，竟然偷袭楚风，想要置楚风于死地，可是却被楚风一个耳光扇得倒地不起，如同死狗一般的趴在那里。这实在是惊呆了人们的眼球，把许多人给看了傻眼。楚风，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说帅旗从一开始就是你夺得的，是这袁清冒领了你的功劳？突然，谢长老站了出来，高声问道：他是故意的。事到如今，事情已经非常明了，就算楚风说的是假话，众人也会以为是真的。毕竟从各方实力来看，楚风都远强过袁清数倍，所以谢长老想要落水下石，他要让袁清抬不起头，但最主要的却是让身心官抬不起头，甚至是让那些刑罚部的人抬不起头。其实事情的经过很简单，说详细了麻烦，我就简单的和大家说上一番。这帅旗是我夺的，从一开始就是我夺的，但我却并未让大家看到，反而在夺得帅旗后，让袁清有了冒领我之荣耀的机会。楚风面相从容，如实说道，给了袁清冒领的机会，这是为什么？听得楚风的话后，许多人表示不解，是我故意所为，我就是要看看这袁清会不会这么无耻，冒领夺得帅旗的荣耀。楚风说道，卑鄙，竟然设下圈套，让袁清往里跳吗？你果然是一个阴险小人。这一刻，身心官的长老鳄狠狠地斥责道，袁清的名声已经彻底被楚风搞臭了，这不仅让袁清丢尽了脸面，还让他身心官丢尽了脸面。身为身心官的人，自然不愿意看楚风风光下去，所以逮到机会便想替楚风扣个屎盆子，想要打击楚风一番。设套，我不否认，大家完全可以这么认为，但是我只是给了袁清这个冒领的机会，却并没有逼着他做任何事。假如他不是虚伪小人，怎么可能会去冒领？我就问问在座的人，假如是你们会去冒领，不属于你们的荣誉吗？有谁会去这么做？楚风问向众人，声音响亮无比，贯彻人心。不会，当然不会，打死我也不会做这般无耻的事，就是冒领别人的功劳，然后还狐假虎威，那也太不要脸了。众人连连否决，甚至发言痛斥。在如此公众场合，怎么可能有人会说他们会做这种无耻的事？那不是自己羞辱自己，自己让别人看不起自己吗？所以此时此刻，就算能够做得出这种事的人，也绝对不会说自己会做，反而会去严厉的痛斥这种人。一时之间，所有人都站在了楚风这一边。看来诸位师兄师姐都不会去这么做。既然连身为弟子的我们都不会去做这种事，那么敢问这位长老，身为长老的你，若是有这样的机会，你会去这种事做吗？楚风对那位先前痛斥他的长老问道。听得楚风此话，那位长老差点没被气死过去，万万也想不到楚风会这么可恶，先是让所有人站在他那边，然后再来质问于他，这不是让他往坑里跳吗？老夫身为青木山的核心长老，怎么可能会去这种事？无奈之下，这位长老也只得当众否认。既然长老都不会去做这种事，那为何袁清去做了？您不是说以人格担保，袁清的为人绝对没问题吗？长老，看来你们这次是看走了眼啊！楚风一脸讽刺的笑了。被楚风这样一说，那长老顿时双拳紧握，双持紧合，但却又不能多说什么，更是不敢做什么，只能硬生生的吃了这个哑巴亏，被楚风当着众人的面变相的羞辱。因为他们真是没有办法，此时此刻他们的确落入了下风，而楚风却占据了绝对的上风。事到如今，尽管他很心不甘情不愿，但却也不得不承认，楚风这个弟子太厉害了。换作是寻常的弟子，碍于长老的威慑力，就算自己是对的，长老是错的，也不敢去责怪长老什么，最多是不了了之，甚至是自己承认错误。可这楚风完全相反，
不但丝毫不惧怕他们这些长老，反而敢当众理论，并且还凭借一己之力占据了上风。他们身心关的所有人，好像从一开始就落入了楚风的圈套一样，在被楚风牵着鼻子走。无论怎样，都是楚风占据上风，他们只能越来越下风，到的最后更是人心尽失，楚风成了人们眼中的英雄。此时此刻，楚风当真是得理不饶人，在往死里逼他们这些身心关的人，并且他们越反击，楚风逼得越彻底。事到如今，先不说那些身心关的弟子，就连身心关的长老也不敢说话了。楚风，元清人品怎样是他的事，但是你故意设计圈套却是你的事。你说元清人品有问题，难道你的人品就没有问题吗？然而就在身心关的人已经不敢发话斥责楚风的时候，刑罚部的那位殷长老却是突然开口了。他此次来此是为了帮助身心关的人，眼下身心关的人失势，他自然要帮忙出头，否则连他的威望也会受到牵连。这位长老说的很有道理，那假如我说我有我设计圈套的理由呢？楚风一脸的从容，他似乎就在等人问他这个问题。理由？那你倒是跟我们说说，有什么样的事情能成为你给别人设计圈套的理由？刑罚部的殷长老问道。因为想当初在远古仙池，我辛辛苦苦触发了远古仙针，引起了天地异象之后，却发现我的所有功劳全都被一个卑鄙无耻的人顶替了，而这个人就是元清。话到此处，楚风再度将手指向了元清。什么？原来不止夺到帅旗的是楚风，就连触发远古仙针的人也是楚风吗？而听得此话之后，在场之人再度大吃了一惊。尽管在此之前已经有人猜测到了一些可能，但是当真相全部揭晓之后，人们还是无法控制他们那震惊的情绪。想当初我触发了远古仙针，却也耗费了不少体力，所以在远古仙池内休息了好一阵。而当我调整好自己的状态，自远古仙池出来的时候，却发现元清已经抢了我的功劳，并且当时的情况我是有口也说不清。我若是当场揭穿元清，反而会被认为我是说谎者，再加上我当时觉得这只是一个荣耀罢了，我不要也没什么，所以便没有与元清去计较。可是没有想到，我不与这元清计较，元清却因为我曾顶撞过他几句，而处处针对于我，夺帅之时更是暗中跟踪于我，想要对我按下毒手。我楚风是人，但绝非圣人，面对如此卑鄙无耻、阴险狠毒、咄咄逼人的元清，自然不会一再忍让，所以我便将计就计，设下了这个圈套，让元清有机会冒领我之功劳的圈套。而我之所以设计这个圈套，就是为了揭穿元清的罪行，这就是我为何设计圈套的理由。楚风声音如雷，一字一句将事情的经过如实的讲述了一番。原来是这样，这么说来，这元清还真是卑鄙无耻，实在太可恨了。就是天下间怎么会有这样的人？这种人才应该被驱逐出青木山，他不配做青木山的弟子。参星观的长老还口口声声替元清担保，看这回他们还有什么话可说。身心观就是想借着元清在青木山获得好处罢了，乃是一丘之貉，都不是什么好鸟。听得此话，在场的许多人都是不住点头。在楚风的强大实力面前，他们毫不犹豫地选择相信了楚风的话，他们都觉得楚风说的是真的。一时之间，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唾弃元清，指责元清。不只是元清被众人唾弃，就连身心观也被人唾弃。此时此刻，身心部的所有成员都低下了头，他们真是感觉没脸见人了。而那些身心观的长老更是脸色铁青，感觉丢人丢到了家。楚风，你真是信口开河，胡说八道！你说帅旗是你夺的也就罢了，但你竟然连触发远古仙针的功劳都抢，做事要有一个度。但你却仗着自己的修为比元清强，天赋比元清好，就颠倒是非，抢夺属于元清的所有功劳，还反客为主，说是元清偷了你的功劳，你这也太过分了一些。楚风，我想问一句，做人怎么能无耻到你这个地步？你到底还要不要脸？然而就在这时，身心观的一位半地级长老却满面愤怒地斥责起楚风，那个样子，他恨不得把楚风活活吃掉。夺帅也就罢了，毕竟每一年都有人夺得，就算人们都觉得夺帅是楚风做的，那也没什么。但是触发远古仙针，这个荣誉可就太大了，那可是自古以来只有清玄天一人做到的事情。虽然现在的元清已经成为了众人鄙视的对象，但是他们必须帮助元清保住触发远古仙针这个荣耀，否则莫说元清以后将一直被人唾弃，就连他身心观也将被所有人唾弃。他们这些长老更是要被人唾弃，毕竟他们这些长老先前可是以人格替元清担保过的，所以事到如今，为了避免不必要的损失，他决定破釜沉舟，与楚风死磕到底。说的简单点，就是无论楚风做什么，他都死活不承认楚风是对的，就咬住了楚风在撒谎。我信口开河，我不要脸。这位长老，你说这种话可要负责？楚风反驳道。负责？我当然敢负这个责任。先前我敢说元清的人品我能担保，现在我依然能够担保，当初夺得帅旗的人是元清，触发远古仙针的人也是元清。你楚风就算实力再强，也只能击败元清，但休想拨抢走属于元清的荣耀。身心观的长老一脸的坚决，可以看出他真是下定决心与楚风死磕到底。好，不愧是身心观的长老，你这庇护弟子的精神，我实在是佩服。事到如今，我想我楚风不用过多解释，到底谁是谁非，谁对谁错，在座的许多人心中都已经清楚。不过白的说不成黑的，黑的也说不成白的，事实就是事实，谁都休想改变。我楚风今日就叫这个真了，就非要事情水落石出，让真相大白，让你们这些身心挂你的人无话可说不可。楚风怒气冲冲地喝道，那本平静从容的脸上已是涌现出了丝丝怒容。哪怕楚风脾气再好，对这一切早有预料，但是被身心观的长老一而再再而三的纠缠不休，
楚风的怒火也终于燃烧起来，因为他见过不要脸的，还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明明他与元清的实力差距已经清楚地展现在众人面前，可参星观的长老居然还敢说楚风是在撒谎。事到如今，楚风不得不承认，真是有什么前辈就有什么后辈。元清这么无耻，看来不是没有原因的，因为这参星观的长老们简直比元清还无耻，这简直就是传统问题。不过楚风可不是好惹的，更不是好欺负的。既然他们这么无耻，那么楚风就绝对不会善罢甘休，哪怕他们是这青木山的长老，楚风也定要让他们为自己的无耻行为付出一定的代价才行。哈哈，真相大白，水落石出。好，我倒是想要看看你是怎么颠倒是非，把黑的说成白的，把白的说成黑的，只凭你实力比元清强，就想夺走元清的荣耀，那是不是天下间所有人做的好事、有意义的事，你都要说是你做的，是别人抢了你的功劳？身心官长老见楚风动怒，不免得意起来，更是死咬住这一点，继续反驳楚风。因为事到如今，他终于找到了一点占据上风的感觉，而他就要保持这个势头，把楚风的气势打压下去。尽管元清不如楚风，这也是一个事实，但他们至少不能让楚风太嚣张，也不能让元清输得太惨，否则他身心官损失可就太大了，甚至会不保在青木领地南方的霸主地位。然而令他想不到的是，当那位长老觉得他已经占据上风的时候，楚风却又突然收起怒容，并且很是讽刺地笑了。楚风，你笑什么？你不是要让事情真相大白吗？那你倒是拿出证据啊，拿出你触发远古仙针的证据，只要你拿得出来，我就相信你说的。但你若拿不出来，今日我跟你没完。那位长老大声说道。长老，之前你说饭可以乱吃，但话却不能乱说，我觉得很有道理。既然如今你咬定是我在撒谎，不相信我说的一切，甚至说我是卑鄙无耻之人，那么咱们就别来虚的了。敢不敢为自己所说过的话负个责？楚风说道。负责？老夫说的话当然敢负责。身心观的长老拍着胸脯说道。这个时候，身为长老的他怎么可能惧怕楚风一个弟子？好，要的就是这句话。我楚风现在就当众发誓，我楚风先前所说之话句句属实，若有假话，天打雷劈。若是我无法证明远古仙针是我触发的，我今日就当众自尽，绝不苟活。突然，楚风举起手掌，掌心朝天，竟然真的当着众人之面对天发誓，并且还是如此毒誓。楚风，不要冲动啊！而见到这一幕，所有与楚风关系不错的人都是脸色大变，不由得暗中传音劝解楚风，因为楚风的这个誓言着实太毒了一些。事实上，楚风此话一出，莫说那些担心楚风的人，就连与楚风非亲非故的人也是大吃一惊。毕竟发生过的事情无法改变，楚风只靠两扇嘴的话根本无法说清事实。哪怕他们相信楚风的话是真的，可是身心官的长老死活不信，楚风也是没有任何办法的。至于让楚风拿出证据，他又怎么拿呢？莫非是再触发一次远古仙针？可是远古仙池内的能量非常强，除了每年远古精灵开放远古仙池的时候，远古仙池的深处是很难抵达的，就连寻常的远古精灵都无法抵达，就别说是寻常的人类了。所以尽管在场的许多人会相信楚风当日的确触发了远古仙针，毕竟那个时候的远古仙池能量最弱，想要触发远古仙针也是最容易的，只要楚风有这个能力，他就能做到。但要说楚风现在触发远古仙针，那人们可就不信了，因为现在远古仙池内的能量绝对到了恐怖的地步，哪怕是那些青木山的妖孽级天才，想要到远古仙池修炼，也只能在较为向上的水位之中，几乎不敢进入其中，就更别说到远古仙池的深处了。而话又说回来，假如楚风无法现在便触发远古仙针，又要怎么证明之前的远古仙针是他触发的呢？几乎没有任何可能性。所以人们都觉得楚风太冲动了，这个时候发这种毒誓，简直是在把自己往死路上逼。不过相比于他人，参星关的那位长老可就一脸的得意，他觉得本已失控的局面再度被他掌控了，终于失去了那副从容的模样。乱了方寸了吗？接下来肯定是要逼我发毒誓了吧？没关系，来吧，小兔崽子，我死活咬定你说的都是假的，看你怎么办。今天你是死定了，不过不是我让你死，实在是你找死啊！和我斗，你还太嫩了一些。那位身心官长老在心中对楚风暗骂道：长老，我楚风已发毒誓，这就是我对自己所说之话负责的方法。那么诸位身心官的长老，你呢？你是否也敢对自己所说之话负责？果不其然，在自己发了毒誓之后，楚风向那位长老开口了：当然敢。那位身心官的长老得意一笑，随后便单手举起，高声说道：我坚信元清人品，触发远古仙针夺得帅旗的人定然是他。假如这楚风能够证明触发远古仙针的人不是元清，而是他的话，那么就是我瞎了眼，看错了人，并且还冤枉了楚风。若真是如此，那么我便不配活着，应当众自尽，自我了断。好了，楚风，毒誓已发，那么接下来你要怎么证明你说的是对的呢？发完毒誓之后，那位长老笑眯眯的道：不，您一位可不够，先前说相信元清，愿意用自己的人格替元清担保的看不止你一个，既然你们都这么相信元清，那么那些长老可敢发此毒誓？然而令他想不到的是，这一刻楚风却再度发难，把目光投向了身心观的其他几位长老，那都是半地级的长老。楚风此话一出，莫说许多身心观的长老们脸色大变，就连那些围观之人皆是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因为楚风这未免太狠了，自己一个人发毒誓也就罢了，竟然还逼着身心观那些半地级的长老全部发毒誓。这若是楚风无法拿出充分的证据来证明自己说的话是对的也就罢了，假如能够证明，那么身心观的这些半地级长老
岂不是都要当场自尽？这些半地级的长老可以说是申星官在青木山真正的依仗。假如他们真的死了，那楚风此举绝对相当于是对申星官赶尽杀绝。这一刻，那些先前替元清担保的其余几位长老都慌了，因为他们可不想无缘无故为了元清这样一个弟子而赌上自己的性命，所以他们不敢应答。诸位别怕，这楚风除非能够触发此处的远古仙池，可是你们应该知道，如今的远古仙池有多恐怖。他莫说触发远古仙池，就连远古仙池的最深处都无法到达。和他赌，不过是一个毒誓罢了。我敢保证，最后死的会是他。来吧，别怕，这不仅仅是为我们的信誉而战，还是为我申星观的未来而战。若是今日我们不敢发誓，那么申星观的未来将会被这个楚风断送，申星观的所有声誉就都毁了。见其他几位长老犹豫，那位已发毒誓的长老赶忙暗中传音，开始劝解：发就发，我们矫正不怕邪外，事实就是事实，你休想颠倒黑白。而在那位长老的劝解下，另外几位半地级的长老也在众人的关注之下发起了毒誓。楚风，我们毒誓一发，拿出能证明你没有撒谎的凭证吧，否则就如你的誓言所说，今日若无法证明你所说是真，那么你就理当自戒而亡。发过毒誓之后，申星观的长老怨念十足，一个个的开始逼迫楚风，恨不得让楚风立刻去死。好，其实证明真假的方法很简单，正所谓真金不怕火炼。既然你们坚信元清是触发远古仙真的人，那么就让元清再做一次吧。楚风看了一眼那倒卧在地的元清，随后又看了一眼不远处的远古仙池。听得此话，元清顿时面如死灰，连回答的勇气都没有，因为他非常清楚他不具备那样的能力。真是无知，难道你不知道，就连远古精灵触发远古仙真也要在特定的日子才行吗？除了那特殊的时间，远古仙池内的能量非常之强，哪怕是由远古仙池孕育的远古精灵都无法承受，就更别说是元清了。楚风，看来你说的这个方法行不通了。就算元清想要证明自己，也要等到明年远古仙池开放的时候才行。不过很是可惜，你说你今日就要证明你说的是真的，若是今日无法证明，你可就该履行誓言了。不过就在这时，申星观的长老却是反驳起楚风，不仅说得振振有词，同时也继续逼迫楚风。然而对于申星观长老此刻的举动，楚风却是早有反应，所以他不急不躁，而是淡淡一笑，说道：那好，既然元清不能，那么就由我来做。今日我楚风就当着你们所有人的面进入这远古仙池，触发那根从未被触发过的远古仙针。说话之时，楚风将手指向了远古仙池深处，那个方向正是远古仙针所在的位置。这楚风听不懂话吗？长老都已经说了，这远古仙池非同当初，如今远古仙池的能量非常狂暴，他怎么还敢进去？不，这楚风显然早有准备，你看他那一脸自信，说明从一开始他就已经做好了用自身实力来证明一切的准备。这个楚风实在太厉害了，先不说他能否成功触发这里的远古仙针，单凭他这份勇气，此子就注定非同小可。楚风此话一出，当真是激起千层浪，人们各有所思，各有所想。有人觉得楚风实在是太冲动，但也有人觉得楚风乃是太有种。楚风，不要进去，我青木山的这远古仙池与远古精灵掌握的有些不同，这座远古仙池内的能量真的狂暴得很，甚至相传这些被我们人族占据的远古仙池本身就比寻常的远古仙池狂暴，这是远古精灵故意所为，他们就是害怕人类在远古仙池内获得太多，所以故意将能量最为狂暴的几座远古仙池交给人族来保管。楚风，千万不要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啊！不过相比于其他人，羽化宗的谢长老等人则开始暗中传音劝解楚风，毕竟身为青木山的长老，他对这里的事情更为清楚。莫说是现在，就算是远古仙池开放，仙池深处能量最弱的时候，这里的远古仙池能量也比远古精灵所占据的远古仙池要恐怖。这座远古仙池的远古仙针真的没有那么容易触发。各位长老，谢谢你们的关心，不过事到如今，我楚风已经没有回头路了，更何况我楚风真金不怕火炼，能够触发一次远古仙针，就能触发第二次远古仙针。楚风自信满满，一一回应了那些劝他的羽化宗长老们。随后楚风又看向了申星观的长老们，说道：诸位长老，你们不是说此处的远古仙针无法触发吗？那么假如我楚风触发了，你们可还有话说？听得此话，参星观的长老一时之间不知如何回答，他们真的没有想到楚风会有这样的勇气，竟真的挑战这座远古仙池。真金不怕火炼，怕炼定非真金。楚风有挑战远古仙针的勇气，但元清就没有。他们二人究竟谁真谁假，谁是谁非，还用问吗？大家一起说说，这元清与楚风究竟谁才是真正触发远古仙针的人？然而就在这时，还不待申星观的长老开口，白若尘却是突然高声呼喊起来：对，真金不怕火炼，楚风敢站出来，元清却不敢。这真相已经水落石出，我坚信楚风就是触发远古仙针的人。白若尘此话一出，王威等人也开始高声呼喊，想要替楚风讨个公道。其实他们真的希望楚风不用冒这个凶险就能够证明自己，同时也让申星观的老头们为此送命。楚风和元清的实力就摆在那里，究竟谁真谁假，这还用问吗？只要有脑子的都能猜到吧？没错，楚风才是触发远古仙针夺得帅旗的人，参星观的元清就是一个卑鄙无耻的小人。事实上，不只是白若尘等与楚风有关的人开始替楚风呐喊，就连许多与楚风无关的人也着实看不下去。申星观长老的胡搅蛮缠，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替楚风呐喊，甚至羞辱元清与申星观。这种情况下，申星观的长老压力越来越大。换作之前，
他们面对如此大的压力，也许真的会就此作罢，不再管此事。但是现在不行，他们已经发过毒誓了呀。若是他们承认楚风，那就要当场自尽，了断自己的性命。可面对如此大的压力，他们也不能不做一些妥协，否则就算能够逼死楚风，他们恐怕也要丑名远播了。楚风，假如你真的能够触发这里的远古仙针，我们便承认你所说是真，二话不说，我们便自尽于此处。但是你空口白话不能算数，你必须真的触发这远古仙针，我们才能承认你。终于，那位为首的身心官长老开口说道：“好，说话算话。”听得此话，楚风满意的笑了笑，但是与此同时，却又看了白若晨一眼，眼中充斥着一丝感激之色。楚风已经见识过身心官这些长老的无耻了，若不是白若晨开口，引得众人帮他们说话，恐怕他就算提出触发远古仙针的要求，身心官的长老也未必就认同他。不过现在，楚风已经没有疑虑，他需要做的只有一件事，那就是当着所有人的面展现他的实力，用自己的实力证明自己，同时也用自己的实力逼死这些身心官的长老。突然，楚风身形一纵，直接掠向了远古仙池的入口处，在那里有着青木山的长老把守，想要通过此处，必须缴纳一定的功德点，否则弟子是不允许进入其中进行修炼的。楚风虽然刚刚进入青木山不久，但是因为上次摘取了不少苍冥药草，所以手上有着不少功德点。这进入远古仙池修炼的功德点虽然不少，但是对于楚风来说却是问题不大。缴纳过功德点后，楚风终于踏入了远古仙池的地界之内。与此同时，在场的长老们都开始纷纷进入其中，毕竟长老是有着特权的，那就是无需功德点便可享受青木山的许多修炼资源。事实上，就连许多能够缴纳得起功德点的弟子，眼下也开始纷纷涌入入口处，他们都想近距离的看看楚风究竟能够触发远古仙针。一时之间，几乎所有人都在涌入远古仙池，唯有那些缴纳不起功德点的弟子停在原处，看着远古仙池的入口，不断的摇头，但无法否认，远古仙池迎来了前所未有的高峰。而这一切，只因为楚风这个刚刚进入青木山没有多久，却已注定要声名远播的弟子。这种情况之下，负责看守远古仙池的长老们，则是陷入了繁忙的工作之中。几乎此刻能够调动的所有负责此处的长老，都加入了收纳功德点的阵容，凝视。然而，就在忙于审查之际，一位长老却突然面容大变，因为此时此刻，在他面前，两位戴着斗笠的人，并没有给他功德点，而是分别递给了一个令牌。那个令牌竟是当家长老的身份令牌。至于这两位，自然就是练兵部和炼药部的两位当家长老。他们不想错过楚风触发远古仙针的好戏，可是却也不能无声无息地跨过守护远古仙池的结界，所以只能从这入口处混入其中。见到哪位守门长老一脸吃惊，就要对他们施以大礼。不想暴露身份的魏长老赶忙制止，随后便如幽灵一般掠入了远古仙池境内。至于练兵部的当家长老，也是紧随其后的进入其中。看着两位长老离去的背影，哪位守门长老已经明白了两位的用意，但是只要想到那两位的高贵身份，他便忍不住在内心惊叹，叹道：竟然连这两位大人都惊动了，这个楚风叫做楚风的小家伙还真是了不起啊！他不会真的能够触发这里的远古仙针吧？天下远古仙池浩瀚四海，天上身影窜动，人海茫茫。忽然之间，这么多人来到远古仙池，使得那些两耳不闻窗外事，一心在此修炼中的弟子和长老，皆是感到不知所措，不明所以。然而，当他们得知事情的经过之后，却也皆是震惊无比。无论是即将突破的，还是在此悟道的，都停止修炼，跃上高空，将目光投向了一个身影。这个人便是楚风。这一刻，几乎所有人都在想一个问题，那就是楚风到底会不会成功？若是不成功，楚风今日就要当场自尽；可若是成功，那也未免太骇人听闻了。毕竟这远古仙池自古以来，多少代天才曾经挑战过，但却都以失败告终。所以今日楚风若真的成功，那将打破青木山的历史，完成一个壮举。此时此刻，楚风的雷霆铠甲与雷霆羽翼皆已褪去，恢复了原本的模样。可是他站在半空之上，青绿色的长袍随风舞动，神态轻松，却又自信满满，那副姿态倒颇有几分世外高人、一代天仙的样子。突然，楚风动了，势如导射的流星，但却又快过雷鸣闪电，在众目睽睽之下，笔直的掠入了远古仙池之中，并且向远古仙池的深处急速掠去。这个楚风竟然真的进去了。这一刻，寻常弟子已经看不清楚风的动作了，更是无法锁定楚风的行踪。唯有长老级的强者，并且拥有精神力的人物，才能锁定楚风的行踪。不可思议，在如此狂暴的能量之下，这楚风竟然势不可挡，急速下潜。难道说他真的能够触发远古仙针，让那代表人族的金色雷电将覆盖我青木山的天空吗？然而，当众位长老发现此刻楚风的动态之后，却无一不是面色大变，吃惊不已。就连练兵部与炼药部的两位当家长老，也是一脸惊骇，眼中对楚风的期待之色越来越浓。可是，就在所有人都被楚风的恐怖速度和超强的耐受力所惊呆之际，在那远古仙池之中，却突然出现一道漩涡，直接将楚风卷了进去。那漩涡太恐怖了，楚风在那漩涡之中根本就没有回转的余地，只能随波逐流，在漩涡之内翻滚，任由那强大的能量不断冲击他那瘦小的肉身。怎么回事？远古仙池之内怎么突然出现了漩涡？莫非是楚风的速度太快，引发了异变，所以仙池内的能量形成漩涡形态，以来阻止楚风吗？那漩涡太恐怖了，楚风根本无法抗衡。果不其然，这远古仙池的远古仙针不是那么好触发的，哪怕这楚风逆天到了极点也是不行啊。见到这一幕，许多长老失望的摇了摇头，
叹息不断。他们都觉得楚风无法通过这远古仙池，至少眼前的漩涡已经将楚风陷入了其中。小畜生和我斗，我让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而这一刻，相比于其他长老，那位身心关的半地级长老却是嘴角带笑，眼中尽是得意之色。他非常清楚那漩涡是怎么来的，因为那是他搞出来的，真是找死！身心关的小崽子竟敢暗中对楚风出手。与此同时，那两位当家长老却是勃然大怒。那身心关长老的卑鄙手段能瞒得过其他人，但却瞒不过他们两个。他们一眼就看出是有人借着远古仙池为掩护，暗中动手，想要加害楚风。而那出手之人，正是之前一直针对楚风的那位身心关半地长老。看我不好好教训一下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无耻之徒！练兵部的长老怒了，说话之间便要出手。然而令他想不到的是，就在他准备出手之际，一股强大的波动已经轰然而下，直接将身心关长老制造的漩涡给瓦解。而楚风也是就此脱困。是炼药部的魏长老，他竟然抢先一步化解了席卷楚风的危机，并且此刻的他已是摘掉头上的斗笠，满脸怒容，指着那位身心关的长老放声高喝：“身心关的小崽子，收起你的小伎俩！要是再敢暗中对楚风动手，老夫就剁了你们的那双狗爪子！”那是炼药部的当家长老魏长老，他老人家竟然也在，究竟是怎么回事？他老人家的话是什么意思？难道说刚刚那道漩涡并非是自然形成，而是身心部的黄长老做的手脚？太无耻了！身为长老，竟然暗中加害弟子，这不是输不起吗？想不到这黄长老竟会这样不要脸。对，这样的人简直枉为长老，应该受到严惩才行。见到炼药部的魏长老，在场之人皆是面容大变。首先是想不到，竟然连当家长老也来观看这场热闹了。其次就是想不到身心关的长老会这么无耻，竟在暗中对付楚风，这实在是太卑鄙了。不过要说脸色变化最大的，却要数那位暗中动手的身心关长老。他本来以为自己的手段神不知鬼不觉，却想不到竟有当家长老在此。当家长老是什么人物？那可是青木山众长老之中的真正高手。他在当家长老面前暗做手脚，那不是班门弄斧、自寻死路吗？这一刻，他真是悔到肠子都青了。先不说那漫天的骂声，单单是这位魏长老的出现，他便知道这次他真的是要倒大霉了。毕竟他也听说过这位魏长老是很看好楚风的。事实上，不只是身心部的长老们，就连刑罚部的近百位长老也是脸色发白，嘴角不断抽搐。不管他们怎么横行霸道，如何仗势欺人，但是面对当家长老，他们也是忌惮不已。若是早知道有当家长老暗中保护楚风，打死他们也不会收取身心关长老的好处，来这里欺压楚风啊！但是不管他们怎么后悔，怎么后怕，现在都为时已晚。当家长老现身，无论是弟子还是长老，哪怕是这些刑罚部的长老，也都要跪拜施礼。一时之间，所有人都是跪在半空之上，向那位魏长老施以大礼。阴天，身为刑罚部的人，难道你没有发现他们的小动作吗？魏长老指着那位刑罚部的殷长老质问道：“回长老大人，晚辈愚钝，并未发现。”刑罚部的殷长老战战兢兢地回道：“他真是被吓坏了。那现在呢？现在可发现了？”魏长老再度质问，话语凌厉霸道，当真威慑众人。长老大人既然发现，那这就是铁定的事实。来人啊，把黄海给我抓起来！殷长老不敢怠慢，直接下达命令。而他口中的黄海，便是那位一直刁难于楚风的身心关长老。刑罚部的长老收到命令后，似是怕黄海反抗，竟纷纷抽出腰间的刑罚刀，这才掠向了黄海，将他包围起来。这一刻，本站在黄海身旁的身心部长老也是赶忙向后退去。可以看出，大难临头，他们也是害怕被黄海所牵连，想要避嫌。至于黄海，他其实不怕刑罚部的这些长老，再怎么说，他也是一位半地强者。这些刑罚部的长老，就算手握刑罚刀，但也不可能是他的对手。但是此时此刻，他却是百口莫辩，自己暗中对楚风动手脚，被当家抓了个正着。他哪里敢反驳，只能站在原地坐以待毙，任由刑罚部的这些长老将自己捆绑，却又无可奈何。不要脸！参星关的长老真是不要脸，竟然暗中做手脚，这不是输不起吗？要我看楚风不用继续下去了，真相已经大白。身心部的长老与元清一样，都是无耻之人。就是这些身心关的长老，怎么还好意思留在青木山？干脆直接自杀算了，他们不配做我们的长老。黄海不反抗，就形同于认罪。趁着这个机会，白若晨等弟子开始大声咒骂，往死里打击黄海等参星关的长老。而也不知是魏长老向着楚风的原因，还是人们真的看不下去，身心关的而行了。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加入白若晨他们的阵营，向身心关的人进行讨伐。此时此刻，这方天地对于身心关的骂声响彻不断，甚至胜过雷鸣，当真是震慑人心。那些来自身心关的人，无论是长老还是弟子，都是低着头不敢出声。若是可以，他们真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因为他们真的是有些没脸见人了。黄海身为青木山长老，理当以守护弟子为己任，可你竟为了一己私欲暗害弟子，此乃大罪，将受严惩。你可有话要说？刑罚部的殷长老公正严明地问道。其实他是黄海请来的，可是眼下大势所趋，他也没有任何办法，只能当众惩罚黄海。面对殷长老的质问，黄海无话可说，所以他没有回答，但却也是一副认罪的模样。你的罪行等下再说。看着那面如死灰的黄海，魏长老冷哼一声，随后看向远古仙池深处，对楚风说道：“楚风，继续吧，去证明你自己，让所有质疑你的人闭嘴。在这期间，老夫保你周全。若再有人敢对你出手，
老夫就当场将他处决。魏长老此话一出，顿时掀起一阵轩然大波，四面八方都是倒吸凉气的声音。因为魏长老的这番话力度实在太大了，一个堂堂当家长老，青木山现任的顶梁柱之一，竟然为了庇护一个弟子，能说出这番话，怎能叫人不惊？所有人都知道，这楚风恐怕是不能随便动了。多谢长老。此刻楚风仍在仙池之中，但却能够听到魏长老所说之话，甚至见到刚刚发生的一切。他也没有想到魏长老会暗中保护于他，此刻发现真是感激不尽，同时更是自信满满。道谢一声之后，便身形一转，直接掠入了远古仙池深处。远古仙池很深，哪怕是魏长老这样的强者，也不可能将精神力一直锁定在楚风的身上。当楚风进入最深处的时候，他们的精神力都无法继续深入，也就与楚风断了联系。一时之间，远古仙池的上空陷入了怪异的宁静，仿佛所有人的心跳都开始加快了，但却没有人说话。他们不知道楚风究竟能否成功，但是事到如今，除了身心关的人，大部分人都希望楚风能够成功，因为这将是一种荣耀，一份不仅仅属于楚风，也是属于青木山的荣耀。凡是热爱青木山的人，自然都希望得到这份荣耀。可是时间一点一滴流逝，直到天空从白转暗，从暗转黑，远古仙池深处却再也没有传来楚风的动静，这让人们变得焦急起来。这么久的时间，人们不知道楚风是否出现了不测，毕竟楚风已经进入了几乎没有人能够进入的领域，那个领域蕴含着怎样狂暴的能量，藏有着怎样的凶险，都是人们所不知道的。终于，天彻底暗了下来，已是深夜了，再加上今夜乌云遮蔽天空，没有一点星光可见，这方天地暗得可怕，夜也深。可在场之人却没有一人舍得离去，他们都希望能够亲眼看到那远古仙针被触发之后的景象。怎么还不出来？过了这么久，楚风还怎地不会出现了不测吧？最好不要出事。我青木山天才虽多，但这楚风却是我目前为止较为欣赏的一个，给予他一定的时间，他定然能够杀入青木继承榜，甚至爬到前3的位置。这样一个敢作敢为的天才，千万不要就这样陨落呀！是啊，除了身心关的人，谁会希望这样的天才陨落？若是楚风真的就此死了，那可是我青木山的损失啊！可尽管人们不想走，却也难免担心楚风是生是死，是成功是失败。一时之间，各种议论之声再度充斥在天际之上。只不过事到如今，大部分都是担心楚风的，当然了，身心部的人除外。此刻他们心里真的是越开花了。虽然事到如今，他们身心关的名声已经几乎被毁，但假如楚风这个罪魁祸首死了，他们就激动不已，至少说明这场对决是他们身心关胜了。然而，就在大部分人觉得楚风很可能已经失败，葬生于远古仙池之际，在那远古仙池深处，竟然传来阵阵声音，甚至点点微光也自那黑暗的池水之中闪耀。那光芒越来越亮，并且越来越清晰。这一刻，人们终于看清了那光芒所在。原来那光芒并非来自池水，而是来自远古仙针，那是远古仙针发出的光亮。此时此刻，远古仙针意不再平静，道道符咒绽放起耀眼的光芒。与此同时，道道雷蛇也是顺着远古仙针急速攀爬。此时此刻，已经冲出仙池，来到了仙池之上。一时之间，黑暗的天地变得如同白昼一般明亮，而一切的一切，只因为那根远古仙针。这一刻，几乎在场的所有人都是目若呆鸡，如同石化一般愣在了原地。若说他们是震惊的难以自理，倒不如说是他们不太敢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远古仙针被触发了，在青木山最为神秘、最为尊贵的地带，有着数座通天古塔。这些古塔非常之高，哪怕5至圣土的天空与地面距离甚远，可这些古塔也硬是拔地而起，穿过了云霄。若仔细数来，便可发现古塔总共1899座，坐落有序，排列有致，一眼望去，似是云端的宫阙，但更像是一座神秘的阵法。古塔之中，一座青色古塔最高。这座古塔装点朴素，却又威严十足，似是仙人所造，有着与众不同、众塔之王的风范。此时此刻，在这青色古塔的顶端，站立着2道身影，这是一位老者和一位中年人。老者衣着得体，但却面容凶狠，尤其那双眼睛非常的吓人，竟有着隐藏不住的杀气，或者说是他不想隐藏这种杀气。这个杀气并非是他愤怒，也并非是他想杀人，实在是杀的人太多，骨子里所产生的杀气。不过准确来说，这倒不如说是戾气，与生俱来的戾气。不过抛开这种恐怖的戾气不说，这位老者的气息也是深不可测，甚至比练兵部与炼药部的2位当家长老还要深厚得多。而他便是刑罚部的当家长老之一，拓跋沙狂。拓跋沙狂名气极大，实力极强，在青木山众多当家长老之中，他与白猿半帝齐名，2人被誉为是青木山掌教的左膀右臂，由此可见此人的厉害。可就是这样厉害的拓跋沙狂，此刻却也是满面谦卑，甚至面带敬畏地看着身前的那名中年男子。这名中年男子个子不高，长得也不出众，就连穿的也是朴素至极，竟是一件粗制布衣。可这件布衣却洁净无比，竟然一尘不染。最主要的是，这名男子的那种气质更是无与伦比。他站在那里，明明没有散发一点气息，可是周遭的虚空也是为之抖动，似乎是惧怕他一般。这名男子当真是恐怖到了极点。男子负手而立，站在古塔之巅，就像是征服了天下的帝王，而那双眼睛更是沧桑有力，似是看过万千事物，无尽繁华，大起大伏。他的阅历竟还要胜过拓跋沙狂数倍，而他便是青木山的现任掌教独孤星风。此时此刻，独孤星风正用他那双凌厉的眼睛望着远处，而那个方向
竟是远古仙池的位置。掌教大人，您为何一直看着那边？莫非发生了什么？沉默许久，拓跋沙狂终于开口问道：“因为掌教大人看着那个方向已有1日之久，可是因为实力有限，如此距离之下，哪怕是他也不知道那里究竟发生了什么。你的消息不是来了吗？自己看看便知。”独孤星风淡淡的笑道。而他话音刚落，一只飞鸟便急速飞来，最终在拓跋沙狂身前减缓速度，围绕着拓跋沙狂缓缓旋转。这是一只水晶飞鸟，乃是由结界之力凝聚而成。当拓跋沙狂意念一动，那水晶飞鸟便化成道光体，最终融入了拓跋沙狂的脑海之中。原来拓跋沙狂知道独孤星风眺望的方向是远古仙池，为了想知道独孤星风究竟在看什么，在刚刚他便使用特殊手段凝聚阵法，想要通过水晶飞鸟去通知刑罚部的手下，帮着他打探消息。如今水晶飞鸟归来，是带着消息回来的。得知经过之后，拓跋沙狂也是眼前一亮。他并非是因为楚风准备触发远古仙针才这样，而是因为楚风触发远古仙针的前提，竟是在于几位长老赌命。这在拓跋沙狂眼中可是大忌，他不喜欢这种行为。不过碍于眼下掌教大人在此，他也不敢多说什么，而是一脸谦卑地说道：“自古以来，多少天才曾挑战过远古仙针，可却失败而归。这楚风竟然在远古仙池内的能量最为狂暴的时候进入仙池，挑战远古仙针，说是勇敢，倒不如说是自大。看来沙狂不觉得那楚风能够成功。”独孤星风开口问道，但说话之间，目光却一直盯着远古仙池的方向。那么多位前辈大人都失败了，就连掌教大人您当年也没有成功，我不觉得这个楚风能行。拓跋沙狂摇了摇头，他坚信楚风定然失败。沙狂，看来这一次你错了。独孤星风的嘴角开始上翘，竟然难得在其脸上浮现出一抹喜悦的笑容。那是起初对于独孤星风此话，拓跋沙狂还有些不解，可是突然之间他也是面容大变。他惊愕地发现，在远古仙池的方位竟然绽放起金色的光芒，仔细观看，那竟是漫天的雷蛇，雷光乍现，雷鸣变至。不仅金色的雷蛇铺天盖地的席卷而来，那声声雷鸣更是颤动天地，几乎惊动了整座青木山。不会吧？难道说这是远古仙针所释放的雷霆？那个叫做楚风的小子成功的触发了远古仙针。这一刻，拓跋沙狂也是被惊呆了。他活了一辈子，却也是第一次见到如此壮观的景象。而事实上，不只是他们看到了这个景象，青木山的许多地方，许多高手都看到了这一景象。深夜之际，无数身影掠向高空，御空而立，甚至向远古仙池飞掠而去，想要一观究竟。雷霆耀眼，而雷霆释放的根源更是刺人眼球。远古仙池的上方早就被金色的千军万马所占据，金色的雷霆充斥上空，不断变化之间，美轮美奂，同时也是震慑人心。成功了，楚风成功了，他真的触发了远古仙针。沉默了好一会，终于有人惊呼一声，话语之中满是不可思议。而这声响起，在场的所有人都反应过来，一时之间欢呼雀跃的声音响彻天地，传达数里，远古仙针被触发，这是一个伟大的时刻，注定要被载入的时刻。而见证到了这一幕的人都发自内心的感受到了一种荣幸，他们觉得能够见证到这样一幕是他们的荣幸。怎么可能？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不过凡事总有例外，在大部分人喜悦之际，身心部的人可就傻眼了，尤其是那几位与黄海一样发过毒誓的长老，此刻更是面如死灰，甚至有人更是双腿一软，直接跪在了半空之上。那种心情想必也唯有他们自己了解。诸位长老，触发仙针，我楚风已然做到，是时候兑现你们的誓言了吧？然而就在这时，突然一道身影宛如蛟龙一般自远古仙池爆射而出。这是楚风，他没有释放雷霆铠甲，也没有施展雷霆羽翼，可是他的气息已不再是2品武王，而是3品武王。楚风竟然在触发远古仙针之后再度突破，是楚风，是楚风出来了。楚风，你做到了，你成功触发了远古仙针。见到楚风，许多人弟子无法抑制自己那激动的情绪，开始为楚风呐喊助威。一时之间，楚风成为了天地间的唯一，众人所瞩目的焦点。对于众人这样热烈的反应，楚风也是有些意外，但他并没有胆怯，更多的却是开心，因为他知道他得到了人们的认可，至少在这一刻，他得到了一部分人的认可。他楚风不再是无名小辈，也不用寄人篱下了。众人如此为楚风呐喊，自然助长了楚风的信心。他再度看向了那位黄海，同时也看了一眼先前发了毒誓的几位身心官长老。楚风记得很清楚，总共5个人，5个半地级的长老，以自己的人格替元清辩护，不仅发下了毒誓，还对楚风咄咄相逼。正所谓欠债还钱，出来混总是要还的，而现在就是让他们还债的时候，也是让他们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的时候。怎么了，诸位长老？是敢做不敢当了，还是贪生怕死了？怎么连话都不敢说了？楚风笑眯眯地开口了，说话从容自若，但却充满讥讽的味道，当真是骂人都不带一个脏字的。听得此话，以黄海为首的5位身心官长老顿时身体一抖，嘴唇一抖，那副模样就跟吃屎了一样。虽说已经活了100岁有余，可毕竟也是人，是人都怕死，至少这5位长老都很怕死。其实你们可以不死，毕竟你们是长老，你们的命很金贵。这样吧，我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之前你们说的话，我可以当做是在开玩笑。见5位长老仍然不说话，楚风很是随意地说道：“楚风，不要小看我，更不要小看我等出自身心官的人。我们向来敢做敢当，敢作敢为。老夫说出的话，就如同泼出去的水，绝不收回。
就在这时，黄海突然高喝一声，此刻的他气势如虹，当真是视死如归。而当他此话说出之后，只见其身体涨红，竟然开始肿胀起来。随后，只听砰的一声巨响，这位半地级的强者便爆炸开来。当一阵涟漪横扫之后，竟然连个渣都没剩下，死的可谓是彻彻底底。他真的当众自尽了。黄长老眼见着黄海死了，身心关的许多弟子都红了眼眶，甚至更有甚者都哭了出来。不管怎么说，黄海是他们身心关弟子，在青木山的依仗，他死了，依仗就没了，于情于理都会伤心。元清，老夫这次真是看走了眼，竟然相信于你。元清，你记好了，老夫的这条命是因为你没的。元清，你这个畜生，老夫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紧随其后，另外3位长老也是纷纷高喊一声，只不过他们并没有黄海那么大义凛然，反而指责起元清，可见他们对元清的恨意有多深。毕竟若不是为了庇护元清，守护身心观的尊严，他们也真的不必死。但是要说最有才华的，还是5人之中的最后一位，他没有指责元清，也没有说大义凛然的话，反而是对楚风大喊了一句：楚风，我操你老了！话罢，4道闷响传来，那4位长老便如黄海一样，全都化作了飞灰，死于自尽。这一刻，原古仙真释放的雷霆还在奔腾，但是雷霆之下的人们却是不言不语，一片宁静。不管身心观的长老们临死之前说了什么，但终归他们皆是兑现了诺言，自尽了。虽然表面来看他们是为了元清而死，但是所有人都知道他们是被一个弟子逼死的，被一个叫做楚风的弟子逼死的。楚风逼死身心观的5位长老，但却并非是寻常长老，而是身心观在青木山内最有实力的5位长老。这5位长老的死，不仅仅代表着他们的陨落，还代表着身心观的陨落。这个陨落不仅仅是因为身心观弟子在青木山内没人罩着了，而是说身心观注定要走下坡路了，因为他们的名声已经毁了，被元清这位弟子还有那5位长老给毁了。而归根结底，这都因为楚风。只要人们想到楚风一个小小年纪的年轻人，竟然把一个庞然大物逼到了这步田地，心中便不免升起寒意。此时此刻，对于大部分人来说，若要形容楚风，恐怕2个字最为贴切，那便是可怕。楚风师弟万岁，修罗部万岁！宁静了好一会，突然有人高呼一声，随后数道身影飞掠而去，直接将楚风围拢，而后一边欢呼呐喊，一边将楚风高高抛弃，那副高兴劲简直难以形容。看着这样一幕，除了身心观的长老与弟子，大部分人都会心一笑。他们知道，今日之后，楚风注定要崛起，恐怕在青木山内，没人会不知道楚风的大名。这个天才将被列入真正的妖孽之列，而楚风所创造的修罗部也注定要崛起。由这样一位妖孽率领的分部，怎么可能不崛起？相信今日之后，将要数之不尽的人想要加入修罗部，成为这位妖孽的手下。弟弟，现在你知道这楚风的能耐了。突然，龙晨毅对身旁的弟弟龙晨富说道。此刻的龙晨富脸色并不好看，那并非是羡慕嫉妒，而是单纯的后怕。看到了楚风的本事，看到了楚风身后的魏长老，他怎么可能不后怕？毕竟之前他与楚风可是有着过节的。大哥，我错了，我承认是我狗眼看人低，错看了楚风。如今这楚风是要崛起了，先不说他有这个本事，单单有着魏长老庇护，就算他没有本事，也能混得风生水起。你说他会不会报复我？龙晨富很是怯懦地说道。他真的很是害怕。依我看，楚风不像是这种小肚鸡肠的人，毕竟我羽化宗的长老也一直在帮着他，他不会对付你的。过些日子，等这件事稍微平息一些后，你随我去修罗部，与楚风说些好话，相信你与他的恩怨就会过去。龙晨毅笑着安抚说道。全听大哥的。龙晨富点了点头。事到如今，他真是没有了主心骨。而在安抚过龙晨富后，龙晨毅也是再度将目光看向了楚风。虽然他表面平静，但实则内心之中也充满了震惊，被楚风的真正实力吓得不轻。胜者为王，败者为寇。当楚风获得众人赞美以及无尽荣誉之时，却是元清的人生最为黑暗的时候。他不仅失去了所有荣耀与光芒，甚至害得身心观的5位半地级别的长老因他而死。他可谓惹下了滔天大祸，成为了极大的罪人。再加上他之前的所作所为，更是自私无比。因为自己名声大，便不顾同门之情，明明说好了加入身心部，却在受到了问天部的邀请后，果断地抛弃了众多同门，成为了问天部的一员。那个时候，已经有很多同门对他不满，不过碍于他的天赋和他给身心观带来的价值，却没有人说他什么。但他非常清楚，假如有一天他失势了，身心观的人定然会报复他。而现在就是他失势的时候。此时此刻，他能够清晰地感受到，在大部分人都将目光锁定在楚风身上的时候，有无数道目光也锁定在他的身上。那目光充满了憎恨，充满了杀意。最让他可悲的是，这些目光竟都来自他的同门，是身心观的人。这一刻，元清默默地握紧了双拳，他努力抬起头，将目光看向了楚风。他知道，他元清会混到今日的田地，全都是拜楚风所赐。楚风，我承认一切的一切都是我冒领了你的功劳，但我根本就不知道这些功劳都是你的。况且这些功劳也并非我主动冒领，无论是当初我自远古仙池出来，还是在夺帅的时候醒来，都是他们自己认为那一切是我做的。那样的荣誉，那样的诱惑，莫说是我，换作是谁能够抵挡？但我现在想想，一切怎么就那么巧合？我明白了，这根本就是一个圈套，从一开始便被设定好的圈套。楚风，你说你是不是从一开始就是你给我设计好了这个圈套？你不只是想要打击我元清，还想要打击我身心观，你才是一个卑鄙到了极点的人。终于，元清爆发了，大难临头，没有后路，
他也就破罐子破摔，什么都不怕了，指着楚风就是一顿狂喊。看着这样的袁清，楚风没有回答，他只是淡淡一笑，笑得非常轻蔑。事情到了这个时候，说这些有什么意义？有谁能够听得进去？用这种方法反咬自己一口吗？简直太愚蠢来一些。所以在楚风来看，袁清真是太弱了，根本不具备与他斗的资格。袁清，你给我闭嘴！卑鄙无耻的人是你，抢占别人功劳的也是你，你这种人还配指责楚风吗？袁清，滚出青木山！你不配做青木山的弟子。别看楚风不与袁清计较，但其他人可看不下去。这个时候，有多少人想与楚风套近乎、攀关系？所以根本不用楚风开口，甚至不用与楚风有关系的人开口，就有很多弟子如同疯狗一般向袁清狂喷去。面对那狂风暴雨般的口水攻击，袁清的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他已经说不出话了。哪怕他再不要脸，甚至视死如归，但也难以抵挡这样的精神压力。袁清，我现在就以当家长老的身份，无条件将你逐出青木山，你还有什么话可说？就在这时，魏长老也开口了，他声音不大，但却极为有力，充满了威严，听得在场之人都是一愣。其实袁清这样的人被逐出青木山是迟早的事情，但是魏长老这个时候若是亲自将袁清逐出青木山，可就有帮着楚风的嫌疑了。但是他偏偏这么做了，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他就是在告诉所有人，他就是要帮着楚风。这就形同于一位当家长老当众宣布他要庇护一位弟子，这可是非同小可的。我袁清死不瞑目。然而就在这时，那袁清却是怒吼一声，紧随其后身体开始胀气，最终只听砰的一声，他的身体便爆炸开来。袁清自杀了，如同5位身心官长老一样。虽然他的自杀有些让人意外，但实际上也在预料之中。毕竟今日之事发生了，身心官肯定恨死了袁清。就算袁清不死，参心官的人也不会放过他。他这样死了，反而是明智之举。这个畜生居然自尽了，真是便宜了他。果不其然，在看到袁清死后，其他人没有什么反应。身心官的弟子和长老可就气得咬牙切齿。他们本来是想好好教训袁清，以泄心头之恨的，但是现在却没了这个机会。袁清死了，并没有引起太大的震动。很快的，所有人又将目光凝聚在了楚风的身上。这一日，楚风不仅从袁清的身上将那本就属于他的荣耀亲手抢了回来，并且还将这份荣耀扩大了几倍，让许多弟子都对他心生敬畏。事实上，不止远古仙池的人在注视着楚风，就连距离远古仙池万里之外，也有一个人注视着楚风。这个人可是真正的大人物，他便是青木山的现任掌教独孤星风。这楚风当真是个难得的好苗子。独孤星风说道：“掌教大人，真的是楚风做的吗？他真的触发了远古仙针。”对于远古仙池的情况，拓跋沙狂并不了解，所以他不敢确定此刻远处天际的金色雷霆到底是否是远古仙针所引起，只能向拓跋沙狂询问。的确是楚风所为，此子前所未见的奇才，是我青木山的希望。独孤星风这一开口，就给予了楚风一个极高的评价，甚至是有史以来对弟子们最高的评价。听得独孤星风这个评价，拓跋沙狂脸色微微一变，但那种情绪只是一闪而过，随后问道：“掌教大人，那么黄海等人现在如何？他们不是发了毒誓吗？该不会已经自尽了？”就连袁清也碍于压力，当场自尽，身心官损失不小。独孤星风说道：“竟然真的逼死了5位半地级的长老，这楚风可真是胆大妄为。要知道5位半地长老，这对我青木山可是不小的损失。”听得此话，拓跋沙狂一阵愤慨。不，5位半地级的长老可远不如一位有潜力的弟子，何况就算是损失，也是他们自找的。身为长老，借着自身的权力去压迫弟子，最终反被弟子逼死，这是他们实力不济，技不如人，但却也刚好凸显了楚风的厉害。一个刚刚入门不久的弟子逼死5位半地级的长老，这样的事情可曾有发生过？独孤星风问道。从未发生过。拓跋沙狂摇了摇头。可是这楚风却做到了。此子行事霸道，处处充斥着常人没有的狠劲，但行事之时又沉稳老练，当真是前所未见。独孤星风再度夸赞道：“掌教大人，从没见你对一个弟子有过这么高的评价，您究竟打算怎么对待这楚风？”拓跋沙狂神情复杂，却又问道：“其他弟子都可以不管，但这楚风必须着重培养。”独孤星风说道。